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节目，为大家带来更多社会资讯。在我们中国古代的传说中，有着各种各样的神话，相信大家都听说过东青龙、西白虎、北玄武、南朱雀这句话，那中间的是谁呢？青龙、白虎、朱雀、玄武分别是我们神话中镇守四方的神兽，也是有着各自的属性。比如东方的青龙属于为木，它代表着春天的万物复苏，是万物生长的仁德之神。镇守西方的白虎神兽属性为金，代表了肃杀凛冽，所以我们也能够看到在中国古代调兵的兵符又被人们称为虎符。镇守南方的是朱雀，它的属性为火。朱雀与我们神话传说中的另一位神兽凤凰并不一样，它不像凤凰那样能够浴火重生，而是不死不灭的存在。镇守北方的是玄武神兽，它的属性为水。玄武在我们的神话中最出名的特点就是寿命悠久，有着堪比日月的生命。东南西北都说完了，那中间是谁呢？中间缺少了这位正是黄龙。在五行中它属于土，所以坐镇中央。也有传说黄龙是轩辕皇帝的化身，正是因为黄龙镇守中央，所以四方神兽才能不为祸人间，反而变成了祥瑞之兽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里结束了，感谢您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